佛家说，芸芸众生，不只是人类，世间所有的生灵都应该受到护持。人类常说自己是万物之灵，尘世间的花草鸟虫，一切生物为人所生，为人所存。但若无人存在，小至蚊虫，大至蓝鲸，还有几百种生命在世间生生不息地存在运转，又何以轻忽生命呢？现今的社会，我们该如何爱护这些动物及生命呢？我们试着回想近年的新闻，上周高雄某繁殖场被检举，整个狗舍恶臭难闻，环境恶劣到了极点。云林县夜市上礼拜卖起了鳄鱼烧烤，民众说吃了一口就能满足优越感。又到了中秋佳节，正是蟋蟀产量最多的时候，大火酥炸蟋蟀，香香脆脆，成了当地餐厅必点的菜色。高雄近几年陆续接到家犬不见的新闻，一查才发觉原来有不肖业者将狗带回做成一锅一锅的汤头料理。现代人爱好噱头，崇尚名贵，恣意滥捕，导致越来越多的物种消失，越来越多的野生动物丧失求生本能，繁殖场的生意蒸蒸日上。但我们是否有注意到这些动物的环境呢？媒体嗜血的报道昆虫动物的新兴料理，诱导着群众尝鲜，我们又该如何回应？社会进步快速的台湾，实验动物的处境，流浪猫狗的出现，都说明无人替动物伸张权利及设身处地的关怀。佛教提倡爱护动物、不杀生的观念四处宣导，并以吃素作为一种有爱动物、万物皆平等的实践理念，与动物和谐相处。后来接续才有动物保护法的出现。动物保护法在台湾推动16年了，它教导我们该如何对动物的基本尊重。动物保护的工作在各界的努力下有显著的成果。世间由各种生物组成，才造就完整的生命圈。芸芸众生，动物和人一样，能感受快乐与难过，它们也该被尊重。善有善报，利益众生，就是对自己有利有福。救众生其实也是救自己。我们应该多走入自然，看看缤纷多样的生命，尊重不同物种，爱护动物，体会人与动物共存的美好，造就一个平等美好的大同世界。